第一个就教师端来讲，那只有一句话，疲于奔命，真的是非常的精疲力尽。因为对于教高中现场老师来讲，他自己的旧课纲的学科教学有大幅度的变化，他不可以用传统的教学模式去上课。欢迎回到上课聊天室，我是代班主持人葛如君，宝博士。今天我们的来宾呢是庄桂芬老师，请庄老师跟听众朋友、观众朋友问声好。宝博士，各位观众大家好。这个庄老师呢，也是非常厉害的这个来历啦，中华语文教育促进协会的理事，12年国教国语文课程纲要研发委员会的副召集人。曾经担任中山女高的国文老师，现在呢也在那边授课。那同时呢，我们今天想要讨论的是这个12年的国民基本教育课程纲要的总纲呢，在103年的11月发布了，在108年的8月的时候呢正式上路。因此呢，我们现在又称大家这个熟能详所说的108课纲了。那我们一直听到108课纲强调核心素养的概念，那我想关心教育议题的观众对这几个名词肯定都非常的好奇，能不能请庄老师跟大家简单的分享一下，究竟核心素养是什么样的意思，108课纲又跟过去的99课纲又有哪些不一样的地方？核心素养简单的说，就是一个人面对现在生活跟未来挑战，他所应该要具备的知识、能力跟态度。那新课纲里面的核心素养呢，有三个面向，每一个面向又有三个向度，这就是所谓的三面九向的那个核心内涵。那三个层面呢，就是所谓的自动号、自发互动共号。自发呢，就是自主行动。那学生必须要具备一个良好的身心素质，还有自我精进的能力。他也要能够具备系统性的思考，还能够解决问题的能力。那学生呢，也必须要能够去规划执行，并且能够创新应变。那第二个层面就是那个沟通互动。那学生呢，就必须要能够运用符号去做沟通表达，他也要能够针对这个资讯科技与那个媒体的素养有所具备，同时呢，对艺术涵养跟美感的素养，他也要能够有所涉略。那第三个层面就是共好，也就是社会参与。那学生必须要有道德实践，还有公民意识。他必须要处理好他的人际关系，也要能够去跟他人团队合作，同时呢，他也要能够对于多元文化跟国际好有所理解。那这就是核心素养的内涵。那至于新课纲跟旧课纲有什么差别？第一个就是有些时数减少了，好，比如说总休息时数从198学分降到180学分，那必修时数从138学分降到118学分，可是它的选修时数却上升了，好，从60学分到62学分，所以新课纲的课程内容里面选修课程相当的重要。那其次呢，它的课程类别也增加了，必修呢，除了有固定必修，还有校定必修。那选修呢，除了加深加广选修，还有所谓的多元选修跟弹性学习课程里面的微课程选修。那除此之外，还有一个最重要的就是弹性学习时间。那此外呢，在生命教育、生涯规划，然后科技资讯科技跟生活科技这几个课程，都是在新课纲里面特别强调跟特别重视的。那我想我们现在有了一个初步的了解以后呢，我们其实也想要知道，为了呼应108课纲的这个强调素养学习啊，促进学生自主思考啊等等的这样的一个目标，其实我也很好奇说，那教师端在教学面上面是要如何去调整，我相信不只是学生面临到新课纲的考验跟挑战，我相信对老师而言也是有不少的难题，想请庄老师分享一下，老师在这个108课纲上面有没有遇到什么样的困难或者差异啊，以及怎么样去解决？这个我大概从老师端、学校端跟整个课纲的理念的实践端这三个层面来说明。第一个，就教师端来讲，那只有一句话，
疲于奔命，真的是非常的精疲力尽。因为对于教高中现场老师来讲，他自己的旧课纲的学科教学有大幅度的变化，他不可以用传统的教学模式去上课，他必须要融入议题，然后进行跨领域教学，甚至于他还要做一个素养导向的教学设计。那这方面的改变其实就要耗费老师非常大的备课心力。那除此之外，新课纲的那个我们刚刚讲过嘛，就总时数减少了，所以老师的那个各学科的授课时数是减少的，那变成老师他要教学的班级数就增多，那他要批阅的作业数也增多。除此之外呢，老师还要去支援校定必修跟多元选修，甚至于弹性学习的微课程设计，这些课程都是从无到有，对教学端的老师是非常非常艰辛的工作，所以老师面临的工作不是加倍，而是三倍、四倍、五倍、十倍的增加，那真的非常疲惫。那学校端来讲，因为新课纲的上路有一点点仓促，配套的措施其实没有很完备，那学校在执行这些选修课程的开设的时候，他有师资上的需求，有硬体跟软体各项资源上的需求，所以他很难在开设这些课程的时候很快就能够一步到位。那其次呢，在新课纲的理念部分，新课纲非常强调纵向的连贯跟横向的整合，那这两项呢就目前来讲也很难去实践这样的理想。我就举纵向的连贯来说，12年国民基本教育，国小阶段有三个学习阶段，国中一个学习阶段，高中一个学习阶段，每个学习阶段在课纲里面都有被规范，他应该要，小孩子应该要学到的学习内容，跟他应该要具备的学习表现。可是我们知道课纲在执行的时候，他是小一、国一、高一同步实行的，所以那12年的课程你就没有办法去展现它那个螺旋状加深加广的系统性跟连贯性的一个理念出来。那大概要等6年，就是小一、小二、小三、小四、小五、小六进入国中、进入高中，这一个课纲的一个纵向的连贯才能够有一个被实践的雏形。我相信所有事物在这个汰换改变的过程一定都非常痛苦啦，那也很不容易。我们在刚刚已经听到，其实学生端其实也需要花很大的时间来努力适应，那同时对老师而言呢也是非常的辛苦。那同时我自己作为一个这个公民啦，也作为一个阿宅这个科技人，那其实我也有听说在108课纲当中呢也非常强调跨领域的教学，比如说在课程当中融入素养，或者结合科技的应用，或者您刚刚所提到的可能科目跟科目之间的融合。想要来请教一下庄老师，就是您认为这个跨领域教学在这个108课纲当中去做到这样的一个设计或者一个目标，这个目的是什么？是不是真的可以达到他本来想要做到的这件事情？可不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我觉得跨领域的教学应该是当下或未来的一个教学的必然趋势啦，因为它也不是台湾首创的，因为像我们就知道在欧洲，尤其是北欧，像芬兰啊这些国家，他们其实在那个二三十年前就已经在从事这个跨领域的一个教学的一个实践。那我在十多年前也曾经到中国大陆去参访过很多的学校，我知道北京的某些实验中学，他们其实在十几年前就也已经在尝试做跨领域教学。那因为我们的孩子未来要面对的现当代社会，他的各项议题啊，比如说饥荒跟粮食，比如说政治跟经济，比如说天后跟那个能源，这些种种的议题都没有办法靠单一学科的知识就可以去应对。孩子们遭受的这些未来的社会会产生的问题，他需要去结合各领域各个学科的观点，融会贯通，然后多方面的思考，才能够去找出一个比较周延的解决方案。
所以这就是跨龄教学必须要纳入课纲的一个目的。所以其实目的很清楚啦，就是我们未来所面临到的世界其实很不一样啊，跟我们过去只是很明确的说啊，我想要有这个够多的食物可以吃，或者是等等这些非常非常单一性的目标已经有点不一样。我面临到的是气候的变迁，我面临到的是各式各样的一个状态，政治、经济等等。所以其实这都是混合了非常多的学科才有办法了解。那当然一些最新的知识呢，很可能也散落在各个不同的文化跟语言当中啦，所以我们其实可以看得到双语教学呢其实也是跨领域教学当中的种类之一，也许是这两者之间可以相辅相成。不过我有听说说目前落实双语教学的学校还不多，也比较少的老师愿意投入，尤其是高中的老师。一方面是因为认为高中生的语言能力是比较固定的，这个提升幅度其实还有限，加上这个教育阶段的小孩子有这个升学的压力，要同时加入双语教学好像比较难兼顾。另外一方面呢，老师们也担心自己的这个能力不足，甚至逊于学生啦，可能会被学生取笑。但就我所知目前的双语教学呢是比较采用鼓励的方式，没有强迫推行。不过坦白说，我还不太能够想象在课堂上面去进行双语教学，比如说历史啊，要讲这个三国时代啊等等，要用双语，其实我也不太会了，是不是能够请庄老师分享一下教学的现场如何进行？如果要能够全面落实双语教学的话，我们面临什么样的考验？我们又需要做好哪些准备？其实我也没办法想象在课堂上如何用英文去讲授中国的历史。那就我国文科来讲，我也没有办法想象，因为国文科的专业知识跟它的一些文学的鉴赏跟文化的内涵，你用英外国语言来诠释是很难够把它诠释得很深刻。那双语教学跟跨领域教学这两项的一个政策命题来比较的话，我觉得可能跨领域教学还比较在实施上还比较有可能比如说我们现在学校端有所谓的校定必修，然后有所谓的多元选修，跟弹性学习课程里面有些学校会开设微课程，就是8周或6周一个单元的。那这些课程基本上用来进行跨领域教学是绝对没有问题的，就各科老师召集来，然后一起去脑力激荡，然后去规划这个课程实施。那至于在国英数这些考科学科的教学里面，你说叫我们去做跨领域教学，其实也还勉强 OK， 好，就是说我还是以我的学科专业的素养作为我的教学主要目标，但是在我教学过程中适度的融入一些跨领域的素材，我觉得它还是只要它把握住那个适当的比例跟轻重，其实它还是有实践的可能。那再回到我们的双语教学，或者说它的难度是真的很高，尤其在我们这些考科的学科教学当中。那我所知道的学校目前有开始尝试的，大抵他们都是从艺能科，或者是生活科技啊，还综合活动啊，还有全民国防的这些非考科的这个学科教学里面去做优先的推动。那当然在推动这也没办法整堂课都讲英文，那学生的那个就刚宝博士说的，学生的那个语文能力其实是有落差的，所以他们可能就是在面对一些比如说外国的国际的球赛，或者是一些国际的音乐跟美展，好，或者是一些国防的那个军备，好，这样的比较上，在这一些特殊的这些关键的场所，他就用英语来做这一个那个课程的讲授，这样。了解，其实我们提到这个108课纲就不免让人联想到经常耳闻的这个学习历程。那在谈学习历程之前呢，我们想要先聊一聊高中制度的调整。我们以前升大学的方式呢，其实是透过一个非常老的词汇叫联考啦。那依分数来选填这个学校，后来入学的管道呢，其实逐渐变得更多元。后来高中升大学的管道一共有4种。第一个是特殊选材，第二个是繁星推荐，第三个是个人申请，第四个是考试分发。那我们想要请庄老师跟观众朋友简单介绍一下这4种升学的所谓升大学的管道。
因为在最传统的高中生要进入大学，就我的年代啊，就可能不是宝博士的年代，我的年代、就是、可能也是我的啦，就是考大学联考，然后经过那个填志愿，然后分发到大学。那现在学生的入学管道就很多了哈，就是他有特殊选材，他大概的实施的时间大概就是学测以前，就是现在这个时下个月十二月到一月这个时间点，那他不看你的成绩的，就是你有一个特殊的技艺、特殊的才能，甚至你在某一个学科有非常顶尖的那种亮点，那你就可以透过这个特殊选材的管道进入大学。那第二个管道就是个人申请，个人申请是目前学生进入大学的一个大宗。这一个个人申请的实施的时间大概就是在学测之后五月到六月这个时间，因为在他之前还有一个繁星推荐。对，那我先讲个人申请。个人申请呢，就是每一个小孩可以选择六个科系，他透过他的学测成绩去经过第一阶段的筛选。那第一阶段按照各个校系的倍率筛选过以后，他会进行第二阶段的甄试。第二阶段的甄试除了学生的学测成绩之外，他学生还必须缴交他的学习历程档案。那有些校系呢就会有面试，那有些校系他还会加考笔试。那他能不能入学就决定于这个学测成绩、学习历程档案，还有他的面试成绩，或者是他第二阶段的笔试成绩，他们因为某些比例然后的换算总分来决定他能不能进入大学。那目前各大学校系里面透过这个管道进入大学端的这个比例呢，其实各校系都在 50% 以上，有些校系甚至于达到 65%或70%，所以这一个管道学生是绝对不能忽视的。那我再回头去补充一下那个繁星推荐。繁星推荐呢，其实是对于那个偏乡的或者的小校或者是社区高中的学生，其实是比较有利基的。就是这些学生他靠着他在学校的在校成绩，他其实就可以去透过学校的推荐，然后去进入那个大学校系的各个学群。那如果是社区高中的孩子，你以这一个管道去申请到的大学，比他透过他的那个学测的成绩去申请到的大学可能都会更加理想一些。那他的实施时间呢是在申请之前，也就大概是学测放榜后，大概就是三月底到四月的这段时间。那最后一个管道就是考试分发。那以前就是指考嘛，现在就是分科考试。那现在分科考试呢就不考国文、英文跟数语了。那如果大学端有要求这国英数语的分数，他就是靠他的学测的成绩然后去比较。那此外他还有加考的这些分科的评量测验的分数，好去决定他能不能够最后被分发到大学端。哇，谢谢庄老师的说明，其实听得非常的清楚。那其实还有更多的细节我们想要讨论的，比如说在这一次的教改当中呢，我们还有听说这个很多地方有做一些细微的调整，比如说像申请入学呢改采五选四，也就是说大学端最多只能选取四科来做比较，并且取消比较总积分的机制啊。那考试分发的管道呢则是从采绩学测以及指考成绩改为采绩学测及分科测验成绩啊。过去指考的测验项目有10科，而分科测验呢则是改为7科，不考国英跟数语啊，这3科改采绩学测的成绩。那庄老师想要跟您请教一下，你认为这些制度调整的目的为何啊？这个过程细节也非常非常的多啊，包含我刚刚在念的过程呢，也这个 NG 了好多次哈，能不能分享一下您的见解？我在想，其实不管是教学端还是政策端还是那个联招端，它每一个制度或政策的设立都是利益都是良好的，所以那个学测五科改采四科其实是希望能够减低学生他的那个备考压力，因为有的学生他的兴趣在文科，他还要耗费心力在自然科的学习跟应考，其实会消耗他在文科方面的表现啊。
那至于那个分科测验呢，不考国文、英文跟数语，其实也是同样的那个用心，就是用意啦，就是他希望学生不要耗费那么多心力去准备这些重复的考科，因为你在学测已经考过了嘛，所以那个国英数跟数语就不要再重复考了。因为它的分科测验是历史、地理、公民，还有物理、化学、生物，那这些呢在学测里面它不是独立的科目，所以它才会去做更进一步的分科测验这样。不过去年第一年高三去因应这个新型的学测跟新型的那个分科测验，的确产生了很多纷乱的现象，这个是可能就是连招端他始料未及，所以我想日后应该也会去观察这些教学现场端产生的这些乱象，然后慢慢去做滚动式的修正。了解。其实108课纲以前的学生在考完学测要申请入学的时候呢，第一阶段会先比学测的成绩，然后再面试看备审的资料。现在的备审资料呢，好像又有一个新的名称啊，叫学习历程档案。那请教一下庄老师，这个学习历程档案和之前的备审资料是一样的吗？还是有一点不同？这个部分可不可以跟我们来分享一下？简单的说，学习历程档案其实就是以前的那个备审资料的 2.0 版以后可能还会有 3.0 版 4.0 版，所以它的内容的大抵是差不多的。那我先来讲这个学习历程档案好了，它分为四个项目。第一个项目是学生的基本资料，就是他的学籍啊、班级啊，还有他在学校担任的那个社团干部的记录。那第二项就是那个学生的那个学习状况，就学习资料，包括他修过哪些课，那这些课程的成绩。那这两项呢都是学校端会把它传到云端的。那第三项呢就是课程学习成果，就是学生在修这些我们刚刚讲过的必修选修啊，各式各样的课程里面，他所产出的这些比如说书面报告啊，还有他的实验过程啊，还有他所产出的一些成品，就是作业成品，这些都算他的学习成果。那学生每一个学年可以挑选他满意的这些学习成果上传那个六项到云端。那他有三个学年嘛，所以三年下来他就有18项。那到了高三的时候他是申请大学了，他就从这18项里面挑三项他觉得比较适合的呈现到大学端给教授您来审查。那第四项就是多元表现，那多元表现就是比如说他在那个弹性学习课程里面所展现的各项表现，还有社团课内的学校的各种特色活动或校外的营队，还有他去参加各类型的竞赛，以及他去参加的那个语文啊或者是各样才艺的这些认证，好，这些那个证照跟证明。那过去的旧的那个备审资料其实差不多也就是这些，但是旧的备审资料是学生没有逐年去累积，好，去积累这些作业，他到高三的时候在短时间之内就要去把这些都产出。那我们就会知道，就会有些学习资源比较好的学校或者是家庭，他可能就会找家教或找补习班或找大学教授，那来辅导他的孩子在短时间之内产出一个很漂亮的备审资料。其实我之前在看一些相关报道的时候呢，也好像有看到一些家长或者社会团体有对这个学习历程档案的这样的一个设计来提出了一些质疑，比如说会加深城乡啊跟贫富差距啊等等。那其实我相信这个制度可能也都会持续的更新，就像您刚刚所讲的，说不定会有 2.0 3.0 甚至 4.0 了。那我想另外呢，如果高一跟高二高三的兴趣志向不一样的话，诶，会不会过去的学习历程档案就变得没有用处了？其实孩子也在成长历程当中，他的这个兴趣啊习惯啊可能会改变，这个部分想要请教一下庄老师的看法。宝教授您在大学端任教嘛，我相信您一定认同当前的学校的社会环境跟那个职场生涯其实跟过去是截然不同的，对不对？我们过去讲滚石不生胎，强调一个人要在同一个职业场域里面20年30年的一个去发展才会有成就，可是现在强调的就是有跨领域的能力，多元的能力。所以换句话说，回到高中阶段
孩子们在高一高二有不同的兴趣，哦不 OK， 我觉得是无妨，我相信教授您也觉得无妨。那学习历程是没有作用吗？其实不会啊，就是你高一高二喜欢，比如说你喜欢电机，立志要念电机，你到高三你突然想要念中文了，可是那过程发生了什么事，你在学习的历程中发生了什么变化，你有什么样的心理转折，学生只要把这些那个变化跟转折的过程如实的记录下来，我觉得我相信作为大学端的中文系教授，他虽然很欢迎那个从高一就立志要念中文系的小孩，那对于一个高一高二立志要念电机系的小孩突然想要来念中文系了，他也会很好奇去了解他背后的原因何在。那如果觉得这个孩子他具有这个学习中文的潜力跟那个发展的很好的发展那个方向，其实教授应该也会很乐意接纳他啊。太好了，这个确实就是我会发生的事啊。那我们刚才聊了很多一零八课纲的现况啊，有很多的老师、学生，甚至整个社会都在这个学习、摸索跟调试当中。不过因为我也不是这个高中端或者这个前线的老师啊，其实很难评断这个一零八课纲这样改对于孩子来说是好还是坏哈。不过呢，我希望能够了解一下，就是说最后就是在这个依庄老师的观点来看，在108课纲之下的学生跟过去教改之前的学生相比，有没有什么样的一个很明确巨大的差别？108的课纲是不是还可以有改进的地方？您的这个未来的教育方向的脑海当中有没有什么样的蓝图可以供这个大家一起来做更多的讨论？好的，就我的观察，大概新课纲之前跟新课纲之后，学生大概有三点比较不一样的地方。第一点就是新课纲之后，其实对台北市的学生来讲，应该是新课纲之前就开始有改变，因为台北市很多的学校都是在做一个先行的前导学校的实验，所以学生呢比较勇于发言，也就是师生的互动的那个频率是比较高的。那学生也比较不排斥对于新的知识或者是课业以外的活动的一个探索兴趣。那第二点就是新课纲因为有在这样的一个课程架构的规划之下，所以学生被逼迫呵呵，他在高一，因为他有那个课程地图的咨询老师，那他也有生涯规划的老师，所以呢他在高一高二就被逼迫要去面对我的兴趣在哪里，我未来的志向在哪里，所以他会提早去探索他的兴趣，然后去找到他未来所要发展的方向。那旧课纲的学生往往都是到了，像我自己就是，就到了考完大学联考，然后看一下分数，然后再决定我要念哪一个大学。这是第二个不一样的地方。那第三个不一样的地方就是过去的学生他在学习学科专业的时候比较偏向知识导向。但是相对之下他学的也会比较扎实，就基本功比较扎实。那现在的学生呢，他比较重视一些能力导向，好，就是他比较会去讨论啊、思考啊，然后去从不同层面去探讨这个学科，但是相对的他的那个基本功的扎实度就会比较不够，这是不一样的地方。那至于新课纲有没有什么要改变，当然有，现在乱成这样。我刚刚提过了，学校很乱，然后老师也很疲于奔命，其实学生更是疲于奔命。就在这一个课程架构跟那种大学端的这个真人的制度之下，好，招生的制度之下，学生要同时去兼顾他的学习历程档案，他要去兼顾那个他的学习成果，就是各个课程学习成果。此外呢，他还是要应付学测啊，所以那种各考科的学习成绩他还是得要顾好。那这几大方面他要面面俱到，要兼顾的非常完善，对学生来讲那是非常非常难。所以新课纲能够改变的，其实就还是回到新课纲的理念，就是各个学科、各个领域、各个课程之间要必须进行横向的统整，就是避免叠床架屋的这些课程跟作业设计，让学生耗费无意义的心力在做类似的作业。那
那未来脑海里面有没有什么蓝图呢？当然是有啊，我自己身为那个国语文领域课纲的研修成员，我其实是很认同那个新课纲的理念，我觉得它的理念是很具有前瞻性。但是在我们的课纲的研修过程当中，其实不讳言有很多各方的势力介入，所以导致我们研发出来的完整课纲，它在课程大会里面被毫无理由的批判，然后最后呈现出来的是一个不完整的支离破碎的面貌。这我现在讲起来都还觉得有锥心刺骨之痛这样子。那这第二点就是新课纲的推行其实蛮冲突的各项的配套措施还没有完备。所以在整个过程里面都会有一些的纷乱的现象。那我希望透过各方的努力齁，就学校端、政策端、老师端、家长端、学生端，我们能够去把它修正，让课程更加的成熟，然后让学生能够真正的做到适性学习，然后养成终身学习的好习惯，那也能够达到自发互动共好的核心素养。哇，真的是非常感动啊，也非常感谢庄老师啊，我们可以从中看得出来庄老师不愧是三十几年在这个教育的现场其实是真的是非常的关心啊，也非常的关注这方面的变化，那也非常有热情啦。那希望呢听众朋友观众朋友一起跟我们一起持续关注这个领域。那谢谢各位观众的收看，我们下个礼拜再见啊，请庄老师一起向观众朋友说声拜拜。拜拜。请支持最专业最用心的科普访谈节目善歌聊天室频道。请点击下方订阅按键，开启右侧小铃铛。也要记得分享影片给亲朋好友，一起掌握最多元的科技话题。别忘记要按赞粉丝团，要追踪 IG 哦。然后加入善科的LINE社群，我们下集再见喽，拜拜。拜拜。